下面，包括胁肋，包括上面，这个叫主胸啊，我们叫推它啊。那推揉用掌根，会用四个手指头在上面推揉，把运到下面，运到胁肋，都要推它。这个还包括这个地方的大圆肌、小圆肌啊，我们都要给它推。这个呢，叫推揉主胸，然后拍打后背啊，我们打不到，对不对？去买个拍子啊，打后背，为什么？后背跟心脏会痛，这样了解吗？好，那么这就是呢，我们自我按摩。好，那么当然调整呼吸，你做完了之后，要坐在那边自然呼吸一下，大概两三分钟就好了，啊，不要太久。那么我们呢，注意事项，以上手法。